本文作者育儿是赵老师。晚上睡觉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空调的温度，尤其是小孩子又喜欢踢被子，稍微不注意就很有可能就会感冒咳嗽的。咳嗽就是很多妈妈头疼的问题，白天晚上反复的咳，要是有痰的话，卡在喉咙出不来进不去，每次小脸咳的都是通红。很多家长呢，在宝贝咳嗽的时候就会很担心，所以忍不住就给宝宝吃药，结果发现宝宝反而越来越严重了，身体越来越差。其实呢，宝宝咳嗽是非常好护理的，尤其是刚刚开始的时候，一个简单的食疗方子就可以护理了，做起来也容易。冰糖柚子皮水，准备柚子皮、冰糖。步骤1：柚子皮洗净，去除里面的白瓤。步骤2：将柚子皮切成丝。步骤3：锅中放入适量水，加入柚子皮丝，大火烧开。步骤4：转中火煮，加入适量糖，煮5分钟即可。步骤5：煮好的柚子水放入容器中，冰箱中密封冷藏，可以放1星期也没问题。泡点温水给咳嗽的宝宝喝2到3次就不再咳了。我家宝宝喝完再配上推拿，2到3天就已经完全好了。像平常我也会泡点给他喝，起到润肺的作用，提高免疫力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